主料小南瓜一个，新鲜百合一个，辅料高汤半碗，葱一小段，盐、鸡精、油。准备时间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十分钟内。南瓜去皮切片，百合掰开洗净，葱切碎，炒锅倒了油，下葱花炒香后，倒入南瓜片翻炒，约两分钟后倒入百合，炒约一分钟，加盐、鸡精、高汤，中火慢煮三到五分钟，待南瓜煮软，汤汁收干后，即可装盘上桌。烹饪技巧，挺简单的，没啥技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